日志则容止官吏，待非人间所有，一座皆知。光颜乃一座上位来使曰：令公年光颜离家事久，舍每次见证，诚有以何得也？然光一之2919，延受国家恩生，是不与逆贼同生日月下。今战处数万，皆被欺。老白刃，光颜奈何以女色为乐？言戏气气呜咽。堂下兵士数万，皆感激流涕。乃后以监国头时来使，是以其事复习。上而谓使者曰：为光颜多谢令公。光颜是君辅国之心，是无二矣。是取兵众之心，民家之力。余垂度数行于率兵从宜方城和口关百处土沟，为巨士。数以请任，是将极度。光颜决战于前以却之，时光颜亦入其来。天子田户以200骑伏于沟中，亲随不欲交集之，故方过敏。6千2骑沟中归路，贼多弃其越沟，相牵坠压而死者1000余人。是日为光颜之秀，不知却矣。是月，贼知光颜勇关边疆，乃知。其众推当光颜之师，时以速乘其无备，以引兵袭泰州，拔之。或元日，董仲即自回驱军，入城相助。光颜之师跃马入贼营，大呼以降，贼众万余人，皆解甲头割其力。贼急，加减校司空。13年春，令众官验光颜于基地，是平以20余车。建中，又诣临阁殿校对，至今待主裁。朝廷东讨李师道，授光颜一城。今节度使，至正平复行营。数行之内，再败贼军于石阳杀，入数千人，弃军深入。14年，西番入寇，于受兵营节度使。时延州为楚番所毁，令李文岳为刺史，令光颜充构让修筑延州城。那个声音在念呢。26史里面的《旧唐书》第2部，《旧唐书》第2部。日前进镇下州，以潘伟清。扰党相羌，乃以楚番入寇。宜番军攻荆州，边疆好时，且战时退。初，光颜连随攻荆州，调兵复救，兵师宣然曰：人者50千。而不及战阵，以何人也？常而一师不得而全倒白刃，以何人也？更深凶不可遏。光颜系的士师，因为陈说大义，研发计流。三军感之，欲四下，乃欣然提路，敌贼退之。穆宗即位，就加策制，仍以一己事请镇云关。寻找复切，自开化领地，并加痛中司门下平章事。穆宗以光颜攻关之乡，西之2920。复召复阙，愿赐优者，以而待平章事政，所以报君臣也。常系书，先共详节度使，依前子